先看视频。这起离谱事故发生在2026年7月上旬，地点是俄军一处后方实弹训练场，训练科目为机动反无人机专项训练。哪怕不是军迷，看完视频也能隐约感觉到，这武器的后坐力根本不像是设计给人操作的。答案很简单，它原本就不是地面单兵武器，而是机载航空机枪。事故视频显示，一挺从米24武装直升机上拆下的雅克 B 转管航空机枪被土法改装到卡车支架上，因遗漏了水平方向锁定限位结构，开火的瞬间，巨大后坐力直接驱动机枪疯狂旋转，当场变成失控的大陀螺。操作机枪的射手直接被横扫的枪身甩飞，后方的教官也险些被枪管击中，所幸两人最终仅手指被枪管烫伤，运气和闪避能力都拉满。网友调侃这起事故看似只有1人烫伤，实则全员受创。射击的是被甩懵的，地上的是被吓懵的，车上的是被气懵的，而屏幕前的你们是被笑懵的。这挺闯祸的机枪，全称为雅库舍夫博尔佐夫雅克 B 12.7，是米24武装直升机机头炮塔的标配武器，采用4管旋转供弹射击，发射12.7乘108毫米大口径弹药，射速高达每分钟4000到5000发，连续射击的峰值后坐力约1400千克，单颗子弹就能将人体拦腰打断。高射速下的弹幕杀伤力极强，从设计之初，它就完全没有考虑地面单兵操作的场景。在直升机上，它被安装在带液压与弹簧缓冲的遥控炮塔内，后坐力与旋转力会被炮塔框架吸收，最终分散到整个机身结构中，全程电控射击。受限于米24仅1470发的备弹量，哪怕是机载状态，它也通常以短点射为主，不会持续连射。更特殊的是，雅克 B 属于内能源转管武器，是靠子弹发射的，火药燃气驱动枪管旋转。它和靠电机调速的 M134米尼钢等外能源加特林机枪完全不同。外能源型号可以通过电机把射速调低到人力可控的水平，而内能源转管武器一旦开火，火药燃气会驱动枪管越转越快，根本无法人为减速制动。这次事故的直接原因是极度粗糙的改装工艺，负责改装的人员直接将机枪从直升机上拆下，没有配套的液压、减震与配重结构，连最基础的水平锁止机构都没有保留，甚至枪管焊接位置与支架的旋转轴心都严重错位。原本的机载遥控武器被粗暴改成人力操作的地面机枪，主打一个能用就行，射手像操作普通重机枪一样扣下扳机，结果自然是不是你控枪，是枪控你。巨大的后坐力加上错位的旋转力矩，直接带动机枪横扫，人力完全无法压制。这种把航空机枪搬上卡车的操作，并非首次出现，早在2024年11月。就有前线拍摄的视频显示，俄军将米24的雅克 B 转管机枪装上车，搭配简易观瞄设备用于防空。视频里的士兵都只敢打极短的点射，毕竟4000发每分钟的射速意味着扣一下扳机就有上百发子弹喷出，没人敢持续连射。作为对比，同是12.7毫米口径的戈 U19加特林机枪，正是把射速降到1300发每分钟，才获准安装到悍马车上使用。这类土法改装的普及背后是紧迫的战场需求。乌克兰大量低成本穿越机、侦察无人机持续打击俄军运输车队、后勤补给线、前线阵地，甚至莫斯科周边的炼油设施。而俄军制式的铠甲道尔防空系统造价高，数量不足，无法覆盖所有公路机动单位，基层部队只能自发组建反无人机机动火力小组。核心诉求就是高射速、密集弹幕能快速覆盖低空小型无人机。退役或待修米24上存量巨大的雅克 B 机枪就成了低成本方案的首选，无需额外采购，拆下来焊个简易支架，装到卡车上，就凑出了一个火力强、成本低的反无人机单位。这类遍地开花的应急改装，也成了俄军前线装备缺口的一个缩影。事实上，雅克 B 上车已经算是相对常规的操作。这类充满野路子的改装，在相关战场早已层出不穷。从东欧到叙利亚，这类简易改装屡见不鲜。把牵引式 S60型57毫米高射炮、双管23毫米高炮焊在卡车货箱上还算常规操作，把6支 AK 步枪并排固定，焊上24管榴弹发射器，凑出土法金属风暴也不算离奇。真正突破认知的改装还要更夸张。俄军把原本军舰上用来反潜的 RBU-6000-12连装火箭深弹发射器拆下来，焊在重型卡车和装甲车上，当作近战火箭炮，给120公斤级的反潜深弹换上碰扎引信，直接轰击战壕。和这种级别的脑洞改装比起来，航空机枪搬上卡车反而显得中规中矩了。